这套空调那个漏浮力啊，漏到2/3已经没有了，漏了6、7磅。然后呢，你看我上来给它找着一下，这个油油的这个铜管子，然后呢，我用Bubble Solution一喷，哇，是厂家焊接的没焊接好，看，厂家焊接的问题，这属于质量产品问题。他请的这个技术人员不过关，这是这个他的工作人员。你看漏浮力啊，漏的多厉害！OK，下一步就是给它做pump down，给它 fix。